大家好，我是汪浪啊。咱们官方呢给咱们紧急推送了一个报告，因为版本更新之后啊，音效问题啊，包括新的屠夫玩偶出现一些 bug， 血网呢也是等级出错。本次呢看一下给咱们更新了哪些东西啊。第一个音效问题啊，是今日向 Steam 平台推送啊，目前我已经看到已经在更新了。其他的平台呢，计划在下周进行修复，然后咱们的跨平台匹配功能不受影响啊。电子玩偶穿越安保门时隐身的问题，哇，这个得后续才修复呢，难受了。血网批量升级等级出错的问题，这个得紧急修复，也是应该是本次的补丁进行修复。第四个，数据追踪网站统计差异，这个正在调查之中。希望官方尽快修复其他的这些问题啊。那可以预见，咱们蹲蘑菇10秒就出乌鸦的这个事儿，应该是不会改了。好的，再有新的消息呢，我还会第一时间给大家更新的。咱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